天我在送餐，先生求要喝点什么？有个客人说，你们哦，要是不认真念书，以后就会跟他一样当空姐，端盘子。端盘子，知道吗？知道吗？他大声地说出这句话，然后左边的客人看着我，右边的客人看着我，前面的客人看着我，心里不是很舒服。我在想，我应该讲些什么？在这0.33秒，想起我同事遇过这种情形。这是由某娱乐公司出品的一系列关于空姐的短片，从2016年推出迄今，已经播了8季，至少80集的内容，总点阅率突破2亿。更曾经创下单集累积1000万人次点阅的超高人气，而这些爆红影片幕后的推手是他，曾经是金钟制作人的媒体人巫秀阳。2006年入行，短短的4年时间，巫秀阳就当上知名节目的制作人，他制作的节目更拿到2011年金钟奖最佳综艺节目奖。巫秀阳不恋战制作人的头衔，决心到网络这个新领域闯天下，靠着接地气的轻喜剧《空姐忙什么》一战成名，并且迎来许多网友和厂商的注目。他可以说是从旧媒体转型到新媒体相当成功的例子。大家好，我是余伟文导演，欢迎来到《空姐忙什么》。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卤蛇玩很大。相信呢，现在人人一只智慧型手机，平均呢这个眼球啊放在手机上呢，平均每天换算下来3.5个小时。那么每个人在适应视频呢15秒的机会，这15秒的机会如何掌握呢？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来宾，包袱娱乐制作人巫秀阳。大家好，我是巫秀阳。哇，看到他其实感觉呢就是一个同业哦，现在同业坐在这里呢，他现在已经是另外一个平台的相当知名的，也没有说非常知名啊，就是很感谢很多粉丝支持啊，真的。对、啊、对 对。那当初为什么会想要来加入像这个所谓的短视频的平台？短视频其实应该说从大概2010年左右，我记得到2009年 Facebook 刚进台湾，嗯，然后我那时候就帮那时候做的节目啊，全民最大档，就做了一个粉丝团，嗯，所以直接透过直接跟网友互动这件事情，我觉得是非常有趣的一件事。因为以前做电视节目算单向传播嘛，所以我比较没办法第一时间知道观众到底怎么想。即便那时候全民最大档是直播节目，可是我也没办法第一时间就了解观众的想法。像现在这样面对面坐着谈，对你们来说是很不可思议。你是说像现在这样吗？对，对啊，因为我那时候会很想知道观众到底在想什么。嗯，对，所以当我做了粉丝团之后，我可以直接第一时间知道他们的喜好以及对我们节目的想法，所以这就变成我后来出来做网络节目的时候一个最大的动力。因为做得好，他们忙可以给你及时的回馈，我觉得这种感觉还不错。是根据统计调查现在年轻人毕业之后最想要成为的工作之一就是 YouTuber。 对，所以呢这个商机你把它接下来了，而且是在六年前就接下了。对，2013年开始创业的。那时候2013年算是所谓的短视频的一个元年，嗯，大家都在那个时候串起哦。你怎么样去找定位呢？定位哦，其实认真说，我是2013年开始创业，然后到2016年做出空姐忙什么之前，就是我尝试了非常多的IP， 就是我想要做很多的节目，然后每一个都失败，对，因为都没有人看，然后可能就是没有想清楚观众是谁，然后没有想清楚商业模式，所以他就活不下去，活不下去就收掉嘛。那收掉的过程，我只能就是持续接一些，比如说接案子 ，production house， 就把案子做完，然后答案交给别人，然后别人把钱给我，这样。那可是他的流量、他的声量跟品牌都不会留在我这里，嗯，所以是很幸运，是2016年做了空姐忙什么之后，至少我现在会有一群粉丝。那我就比较好的经营社群，这样，对啊。是，那当初其实在做电视的时候，毕竟它是一个 group， 它是一个团队，有一个大企业在支持哦。对。那做短频、短视频，你刚刚也说了，其实你也很怕没有人看。对。那还好你有粉丝团。对 对, 對。那做短视频对你来说，跟电视最大的不同在哪里呢？我觉得它节奏可能要更快一些，就像我们现在讲话非常快。对对对，要再更快一些。因为其实大家在手机上面浏览的时候，它可能会有非常多的干扰，有各种可能是它会中断这个观看，所以我们能做的事情就是尽量在短视频的进行中避免掉所有让他们可能会关掉影片的任何的机会，所以我们通常会把节奏剪得更紧，然后把那个故事主轴开场可能讲得更快，
然后可以让他很快就知道，看5秒就知道，至少我知道接下来的2分钟、3分钟我可以得到什么，这一点就可以让他们比较愿意留下来。对，那你之前在节目当中刚刚有说到，大全民最大档，对对对对对，大闷锅这一系列都是比较，他说也是非常 live， 也是非常及时的，对对对，也是压力很大的，也是压力很大。对，那跟你现在做的呢，这个压力是不一样的吗？收视群当然不一样了。对对对对对，以前那个压力大是来自于 live 播出，因为我刚开始进电视圈的时候，其实就是做服装道具。所以我常常就会出很多的包，因为每一天的要扮的角色很多嘛，我们每一天的角色演员可能会多达6到8个。那如果有一些新角色我们必须要扮的时候，我们就必须把他的所有东西准备好。那服装跟道具最容易出问题，就比如说我们常常录影录到一半，可能假发掉下来，然后裤子破掉，裙子破掉等等，道具断一半之类，这些东西全部都播出去。所以每一次只要有任何一个道具出问题的时候，晚上就会被留下来骂，骂到很晚。对对啊，压力很大。那时候其实做这个节目应该算是让你在这个电视圈里面已经有矗立到非常好的一个作品，甚至于在2011年还得过金钟。对，可是其实对我来说那个奖是一个，就是我们演员太厉害了，就是郭子乾、台志远、九孔、洪都拉斯哥们，他们非常，因为我其实在进这个节目之前我是忠实观众，所以我第一次，我永远记得我第一次进棚的时候，我看到就是我以前在看电视，天天透过电视荧幕在看的郭哥郭子乾大哥，他就在我面前要准备录一个那个张国志人事分析师，我就觉得哇，好像做梦一样。对，所以一路跟着这一群大哥们学习喜剧的节奏跟表演，我觉得是收获很大的一件事，因为他们真的太厉害了，很无聊、很平淡无奇的东西可以被他们演得非常好笑，而且他们的观察、他们的模仿都非常的厉害。对对，融入生活是你们最大的一个能够触碰到人性的点。那当然做电视跟你现在做的，像我们现在做的，现在我们现在的访谈也算所谓的传统美电视哦。你对于传统电视现在的存在哦，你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看法？就我们没办法透过收视率统计去重新还原观众的面貌，就像我现在做空姐忙什么，我的粉丝团可能有一个粉丝来留言，他可能说哦这集做得很好，他很喜欢，要推荐给他男朋友看，那也许我可以直接点到他的账号去，我就可以了解这个人的为什么他是平常都在看什么，然后大概的也许教育程度大概可以看得到，收入啊、职业等等，所以我可以更了解我的粉丝们，因为很多粉丝一直问说可不可以来现场参观嘛，我们就告诉他们说好，那我们什么时候录影，大家想来的话都欢迎大家来这样，然后就来了一堆人，来了一堆粉丝们，我记得那一天大概整个棚内有60几个，就来扮演乘客的观众，可是这60几个就扣掉我们的工作人员20个左右，剩下的40个人，我是每一个人我都可以叫出他们的名字，然后我都可以知道，你最近那个失恋嘛，然后你最近车祸脚好了没，然后你最近刚找到新工作等等，因为我平常在影片上线之后我都会花很多时间去回留言，就回到每一个粉丝我都很熟这样，所以他们到现场的时候我才可以每个都叫出名字，这一点是我以前在做电视节目的时候做不到的地方，因为我不知道我观众在哪里。那刚刚你一直提到空姐忙什么，当初怎么会想要去踏入这个题材，而且这题材跟你有什么关联？因为空姐忙什么是2016年的作品，2015年的大概8月，那时候 Facebook 流行很多的什么一句话惹怒什么什么职业的系列的活动，所以那时候我就做了3支，第一支是一句话惹怒创业家，然后大概有30多万的点击，数字没有很高，可是到我做第二支一句话惹怒设计师的时候，它就是差不多300万的点击，就很高了。那是一句话系列，然后一句话第三集就是做一句话惹怒空姐，所以从那时候开始借到一个机舱模拟教室的场景，然后也听了很多空姐真实遇到的故事，或是从别人那边听来的故事，我就可以把它拍出来，因为听到很多故事真的太好笑了，不把它拍出来简直就是浪费，所以我就真的去拍了。所以这个整个脚本包含企划都是你自己来，包含你现在要做的主题，对，都是自己来啊。对，因为当然那时候的女朋友是做空服员，所以她会知道非常多工作的细节，我觉得不管做任何职业都一定要把这个工作的细节做很透彻的研究，你才可以做到让这个职业别的人会觉得说啊，对，我们工作的时候真的是这个样子，
对，所以我们花了非常非常多的精神跟心力去做前置的准备，包括我们在戏里面的餐车，他们空服员在飞机上推餐车，餐车上面是不是要放一个那个塑胶的框框那个篮子，然后来放他们热好的餐，然后再把它跟底下的餐盘直接放在一起，再送给客人这样。那我们借的场地有餐车，可是没有那个框框，我们就花很多时间去研究那个框框的尺寸，以及它的材质，以及它要去哪里买，因为这个东西我们做起来没做的话，观众不会发现。也许空服员也不会发现，只会觉得哪里怪怪。可是如果你做了，你把这个框框放在上面，一个对的尺寸、对的材质，空服员看到之后，对对对，我们工作就是这个样子。所以是要有共鸣，对共鸣以及一些细节，把细节掌握好，他们就会更能融入这个状况。像很多我们看你的影片，其实三分钟嘛，对，平均一部都三分钟。那三分钟要交代一切，包括也许我们今天的谈话谈了一个小时，你才剪三分钟，你怎么样去切你的 cut 刀，还有你的这个梗是从哪里来？应该说我在写脚本的时候，我就已经把它的剪接节奏先想好了，因为我们内容很短，有一句台词我们要讲三次，就比如说我们今天在拍我们两个人对话，可能就一个 long 的，我们先拍就讲一次，然后给我一个特写，我们再讲一次，然后再给你一个特写，因为我讲的时候你可能会有反应的表情等等，所以我们一个咖啡拍非常多次，所以我们会花很长的时间去完成一支三分钟的作品。可是这个的好处就是它在剪接的时候会更有节奏，因为不同的 size 不同的角度会让画面看起来更丰富。对，可能是因为你做节目关系，这个讲话的速度真的是很快，观众应该能够感受得到讲太快。那快速也是你们第一个需要的，就是快速、精准，然后能够点到人的笑点。对 对，我觉得这很难哎。这个梗你要从哪里去培养，还是自己去找？其实快速这件事情，那时候在最大档是每天必备的事情，因为我们中午开会就会决定晚上的主题，然后也决定晚上的角色。可能今天我们来的是有好假设，布吉纳法索友邦的一个元首，他来了，他身上穿了一件衣服，非常的特别。那个是你去所有道具店，你永远不可能借到的东西。对，所以我们能做的事情就是那一个下午三个小时的时间，我们要去永乐市场买布，买最接近的布。一个小时啊，就三个小时之内。三个小时。可是我们要准备的是七八套服装嘛。那如果这七八套有一些西装的政治人物就简单，可是布吉纳法索国王的那套服装，我们就真的去买布，然后直接在永乐市场二楼买布，三楼就直接请裁缝帮我们裁。然后当天晚上就把那件衣服拿回来。有些时候你颜色不对的时候，你可能还用喷漆、贴胶带，或是上颜色应付一下。对，就是画面上看起来像就可以。对，所以快速这件事情在以前最大档是没得商量，因为晚上九点就是直播，直播的时候所有东西都是 ready。你没有 ready 的情况下就开天窗，所以快速是那个时候的一个训练，就大家都习惯了，不快不行啊，很可怕。对啊。那像你们现在做像短视频。它跟以前你在做最大档的时候，你自己觉得说在节目的统筹或者是在制作上最大的不同在哪里？我觉得我比较幸运的一点是，我离开最大档就是算是电视圈了，开始做网络的视频的时候，我还是做我自己喜欢、有兴趣以及算是擅长的事情，就是短喜剧。因为以前最大档虽然是一个小时的节目，可是它可以拆成好几个短的，比如说单元三四分钟，然后每一个短单元里面，我们就可以把它做起承转合的铺排，然后什么时候可以预期观众会在哪个地方有笑点，我们就把它那边加强，然后等我真的跳出来做短视频的时候，就刚好可以用得上，所以是很蛮幸运的一件事情了。是，那在2011年获奖嘛，对不对？金钟奖可以说在你电视人的职业生涯上是一个肯定。急流勇退算吗？急流勇退哦，没有，因为我其实我认真觉得，就我那天站在台上，我觉得那讲跟我没有关系，你知道吗？因为我觉得我们的就是演员很厉害，我一直强调我们演员真的很厉害。那我们得了，应该是从2002年开始到2013年结束，这十年间我们大概就是入围了9次还是8次，我们得了4座奖，就是2005年得一座最佳综艺节目，然后2009年一次最佳综艺节目，然后跟我得的2011年的最佳综艺节目，还有包含是2004年郭哥跟台哥的最佳综艺节目主持人奖，我们得了4座。所以我那时候的心态就是，我只是一个上台把这个奖，负责把这个奖拿回去的人，因为这个奖是属于他们大家的。我觉得这个 team 目前跟幕后少了任何一个人都不行，因为演员太厉害了。可是我们的幕后工作人员也是花很多心思，就包括伟忠哥一路带我们，让我们可以进步，可以
更抓到观众的笑点等等。所以你说急流勇退，我觉得不太像是一个我心里的想法，因为我真的觉得跟我没关系，你知道。所以你是在等于是在我们常说在人生最高峰的时候选择放下，然后再去另辟你的另一条生路。嗯，其实某种程度上来说，我觉得2013年算是一个我有看到一个机会，就是说当大家开始做网络影片，那还包括有一个我觉得还蛮有感的一个事情，就是应该是2010年还是2009年，我有点忘了，就是第一支 iPhone 3G 上线，然后我那时候就跑去电信行，我就买了一支这个手机，他帮我设定好之后，我走出店门口，我坐在我的机车上，我第一时间把这个手机打开，我点 YouTube， 那时候画质很差，240p 很烂，对，而且还要跑很久，对，可是可以看。从那一刻起，我觉得哇，一切可能都改变了，因为你可以在这么小小的框框上面看到一个作品。那而且我们节目其实也很多很热情的粉丝啊，我们9点到10点直播，10点15他就把我们的影片拆成5段去，对，PO到 YouTube 上，所以观众还是会看我们的节目，可是不再透过电视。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后来收视率虽然一直往下掉，可是我们却是从2009年开始到2012年连续。2009到2011啊，连续3年的 YouTube 电视年度点击排行榜冠军，对，观众还是会看，只是透过网络，所以我觉得也许有机会，就是在网络上面应该还可以找到更多的曝光的可能。对，以前呢是在电视上为别人工作，现在呢是在 YouTube 上为自己工作。吴秀阳做了一个选择，是在人生最巅峰的时候，他选择拥抱科技大未来，那如何来抓住眼球商机呢？我们待会再来好好聊聊。休息一下。今天主要就是录一集机上防疫的公益短片，那这一次就是还蛮开心可以跟卫福部合作，那由他们提供正确的资讯，然后我们希望可以在最快的时间内把影片做完上架，所以我们希望就是今天下午录完影，明天中午12点就可以上线，希望可以如期的完成，因为这算是一个还蛮大的挑战。那希望今天下午的录影可以很顺利，因为我们今天请了非常多的来宾，然后也很感谢所有人意气相挺，因为就是大家一起来把这件公益的事情完成。接下来就希望我们下午录影顺利啦。各位贵宾，欢迎搭乘包福航空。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aboard Baofu Airlines. 在展开一段舒适愉快的旅程之前，请仔细观看以下安全影片。Before we begin our journey, please direct our attention to the safety video. 因为武汉肺炎疫情期间，做好机上防疫对我们而言非常重要。Due to the recent novel coronavirus outbreak, we have taken additional precautions for disease prevention. 为了维护大家的健康，若您有发烧、咳嗽等症状，请立即通知空服人员，由我们提供您协助。To ensure everyone's health and safety, please contact our flight attendants for assistance if you have a fever, cough, or other symptoms. 搭机时可佩戴口罩。You can wear face masks during the flight. 使用前请将口罩打开，套于两耳之上。Open the mask and put the elastic bands around each ear. 并请轻压金属压条，紧贴于鼻梁之上，然后再协助他人。Gently press on the metallic strip to ensure that the mask fits snugly on the bridge of your nose. Please secure your mask before assisting others. 滑行机起飞降落前，请确实做好座位消毒工作，可使用自备酒精喷雾。Please disinfect your seats before takeoff and landing with your own bottle of rubbing alcohol spray.手提行李也需彻底消毒，妥善置于上方行李箱内或前方座位底下。Carry-on luggage should also be disinfected and stowed in the overhead bins or below the seat in front of you. 为了减少不必要的交谈，本航班停止主动供应毛毯、抱枕。To minimize contact, we will no longer be offering blankets and pillows. 送餐
吃，也请配合空服员，我们会用其他方式让您选择餐点。 Please follow our flight attendants' instructions as we use alternative methods for you to select your meal. 本机舱共有八个洗手间，使用后请务必用肥皂清洗您的双手。 There are a total of 8 lavatories on this aircraft. Please make sure to wash your hands with soap after using the lavatory. 除了勤洗手外，同时避免用手接触眼睛或是口鼻。 In addition to washing your hands, avoid touching your eyes, nose, or mouth. 自中港澳航线入境旅客需填写入境健康声明暨居家检疫通知书，此表格亦可线上填写。Passengers on flights from China, Hong Kong, and Macau are required to fill out the novel coronavirus health declaration and home quarantine notice. 非中港澳航线入境旅客则需填写入境健康声明卡。All other passengers are required to fill out the novel coronavirus health declaration card. 请妥善填写，谢谢您的配合。Please declare all relevant information, and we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现在请您系妥安全带，竖直椅背，收好餐桌及脚踏板。 Now we would like to ask you to put your seat in the upright position and fasten your seatbelt. Please stow your tray tables and footrest. 有关详细防疫须知，请参阅卫福部疾管署网站。 For more information on disease prevention, please visit the Taiwan Centers for Disease Control website. 祝您旅途愉快。We wish you a pleasant flight. For 所有站在第一线的防疫人员，你们辛苦了，你们辛苦了，大家辛苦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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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辛苦了。希望我们大家一同把防疫工作做到最好，大家加油，大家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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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欢迎回来，鲁蛇玩很大。其实，秀阳，我们刚刚听到你讲了以前哦，在做电视跟现在你所做的短视频，其实是非常大的一个分歧。那当然，收视群都是观众，只是平台不同了。没错。对，我觉得经营社群其实是一个，当然它很辛苦啦。因为我记得我2016年8月31号晚上8点，我上传第一支《空姐忙什么》的影片。8点上传，然后我就坐在那边回留言，回到11点半，我一个人就在那边回，每一则都回。哎，对对对，讲到这个是你那时候是一个人，对我那时候是一个人啊，一个人拍，一个人干嘛干嘛干嘛，对对对，都一个人，哇，拍啊剪啊发通告啊，然后上公文啊借场地买便当做道具，然后谈业务跟便当是买自己的吗？就买所有的工作人的、啊，买所有人，对对对对，哇塞，自己敲哎、欸，所以会做很多事情，因为没办法。这跟以前在电视圈不太一样，是因为电视圈我在做制作人嘛，我可以说请这位啊，你去发通告，养尊处优，对，也没有到养尊处优，因为我们那时候节目天天都在打仗，真的，所以我们必须有很明确的分工，就是剪接的就负责把剪接剪好，通告发好，然后服装道具做好，脚本编剧写好这样。那等我真的自己出来创业的时候，我觉得一切都得自己做，因为我是一个不会剪接的人。其实认真说，我在做制作人的时候，我可能编剧这一块我有认真学，对，我2014年的时候发现。我不能不学，不对，我就去买了2本这么厚的书，然后再开始从那个 iMovie 开始用，然后到最后进阶成 Final Cut Pro， 这样我就开始剪。我之前都不会，那等我自己出来创业的时候，我想说，我想要找一个剪接师的时候，他说我可以帮你出剪，可是后面的音效、字幕什么特效你得自己做。那后来就发现不行啊，我影片才2分钟，我如果没有按照音乐节奏点来剪的话，那其实等于要重剪嘛。所以后来我觉得好，那我不得已我就去学，我就买了2本这么好的书，就从头开始学。尤其是在影片上靠创意，绝对是你们必备的。我觉得我们主要做，因为做职业是很容易让大家有共鸣啊。是，如果有共鸣的话，就比较有助于传播。当然，我们喜剧的元素还是得在。因为毕竟大家看内容还是希望能够就是轻松放松，就不会说我们看很多很教条式的内容，可能他们觉得看不下去，因为他目的就是放松嘛，对，所以我们会收集非常多的故事，
那真实故事去改编有个好处就是它一定是会有共鸣的东西。嗯，对，这就是我们的做法。是，我知道你们有一部影片，光一支影片哦，但是三分钟嘛，就冲破了2亿点阅率啊。不是，我们是整个频道从2016年开始到现在，2016在 YouTube 跟 Facebook 加总有2亿次的点击。哇，那有一支是比较特别，是第54集，我们是一支就有1000万的点击在 Facebook 上。你看到这数字，你心里作何感想？其实这也是有一个故事，因为那时候是2017年大概12月左右，然后那时候其实已经是一个大家都在讲流量红利结束的时代。流量红利就是2016年还是2015年开始 ，Facebook 开始推他自己的影片服务，所以他会让每一个影片的触及曝光度达到很高，所以很多影片你只要做上去，他可能点击就会观看都会很好。然后到2016年开始，2017年到2017年年底的时候，这个流量红利慢慢下降。那时候我还特地跟我所有的员工说，大家今后要有心理准备，我们做一支影片不是像以前随便都100万、200万这样，现在要有10-20万的点击的准备。那是我们第4季的第一集，我就跟我所有员工讲，就影片上去之后12个小时就100万了，然后很快速就1000万，我们所有人都吓到，就是原来内容做得好还是基本的必备的。那一支给我的感觉是让我非常的振奋啦，因为在这个大家的影片收视跟触及都下降的时候，我们做出了一支作品，然后那支影片的触及有1800万，就台湾有2300万人嘛，我触及了1700万左右。这里面都是钱耶。我们就一双眼球就是一个商业，对不对？因为我们在那边给观众看也不是说白看的，当然是也要有一些能够让自己获利的事情。对对对，所以这个对你们来说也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我觉得其实做任何事情最终还是要想到如何变现。因为如果没有变现你就没办法营运。对，所以这是为什么很多的观众会说怎么都在接业配啊，怎么的。那事实上我们这是一个方式，折中的方式啦，我们可以让厂商的产品进入我们的影片，那只要内容够好笑，观众会买单。那其实看完好笑的故事，同时你也看到商品的介绍，如果你喜欢，你甚至可以直接在底下的连结做购买。这是我们的一个最原始的想法。所以自录这一块算是我们很认真在做的事情，最大的目标就是我们不要让观众把影片关掉，关掉我们就少了点击，少了分享。那对厂商来说产品没被看见，那对观众来说他可能觉得我看一支广告觉得很气这样。所以如何把这三个观众、厂商跟我们这边做出一个平衡，就是一个我们很认真在做的事，很难。对，但因为现在就刚你讲的，其实我们看一部片三分钟，中间突然插出来一个必须看完30秒的影片，是真的会让人家很生气，很生气之外又不想看。对对 对, 对，所以你们去克服这一点吗？因为我们的影片是比较短的，所以我们顶多就是 YouTube 的播放前会不会放个5秒可略过的广告。那因为我们只有2-3分钟，他不可能在1分钟的时候切一半嘛，所以这就是为什么现在 YouTube 就是鼓励大家做长视频。10分钟、15分钟、20分钟，它有3-4个机会可以插广告。对，那这个现在反而变成一个流行。对，就大家会越做越长。可是要越做越长的前提还是你得是一个品牌。如果你不是一个品牌的时候，你连吸引观众的眼球的机会都没有。所以做长也没有用。所以这个是我们现在思考要慢慢转型的地方。所以你们有打算要再做长的视频？应该说我们会先以其他的职业开始啊。我们之前做过空姐，也做过柜姐，然后也做过导游，然后我们接下来如果有机会，比如说警察啦，然后还有老师啦等等，妈妈啦，这其实都是职业嘛。你说妈妈是职业嘛，也算，因为它算是一个日常要进行的工作，没有薪水的，对的，没有薪水的，很辛苦的职业这样。所以以其他的职业，然后来，因为毕竟你说空姐忙什么，我拍了81集，很多故事也都用掉了。对，我们需要做一些新的职业、新的想法，去收集新的故事，才可以让我们的观众持续不断有新的内容看。对。当初你可能要放下电视，要投向的可能是你不知道能不能有报酬的一个无成本的环境。对。我想一开始创业的人的想法都很天真啦，就是想说我们把影片做好，然后就很多人来看，很多人看就自然会有厂商来下广告这样。是，那就我在2015年做了一句话的人物设计师的时候，就我那支300万的点击确实厂商电话也打来了，然后他就问我们说你要怎么报价，然后我发现我不会报价，因为我就是会把影片做出来的人。然后人家问我说怎么算的时候，我说我不知道，还是你们有多少预算，我们来讨论这样。你怎么那么乐观啊？因为
我不知道，就一开始创业的人都会很天真啊，就很蠢啊，就是以为自己做的什么事情对了，自然就会有钱。那你没有去知己知彼吗？比如说去问一下有在做的人，都没有、也会去问，可是因为我之前认识比较多都是电视圈的人、内容创作的团队，那大家都是在可能大制作公司底下或是在电视台底下，你不用去烦恼收入从哪里来这件事，因为你领的是薪水嘛。可是我自己出来开始做的时候，我做的就是接案，如果没有案子就死掉了嘛，对，所以你要想办法接到案子这样子，对啊，差别应该是在这。然后也不会算钱，对，我不会算钱，也没有衡量市价，也没有做市调，对。因为那时候也只有一个人，我唯一能做的事情就是我尽最大100%的努力把内容做好，那其他的事情，哇，就是只能对想办法，对，真的在有想法的时候马上去做，不犹豫，也许一半一半哦，一半一半会成功，那不成功的部分也许就死得更快，这样真的也许就死得更快哎，这到底吴秀阳他是怎么样这么勇敢的？再创业下去走到现在哦，我们待会儿呢再来好好的聊聊。我们休息一下。我要写信给10年后的自己，然后因为现在做的事情呢，其实跟我以前在做最大档的时候一样，就是做影片，然后让很多人看了以后呢，可以解解闷，开开心心的。那这件事情呢，从我2013年创业到现在，原则上都没有什么改变。那所以我希望呢，可以在10年后还是一样继续做这个工作，然后继续把欢笑带给所有的观众。希望10年后的自己呢，还是继续在赚很多的前提下，然后继续做开心的事情，有意义的事情。这就是我理解的创业。欢迎回来，鲁蛇玩很大。秀阳，其实你可以当一个，我觉得是可以不愁吃不愁穿的一个王牌制作人。你卸下了那个身份，在那时候选择一个零的领域，所谓的零是对你来说是一个，就像你讲的，你也不会算成本，不知道怎么去跟接案子。哎，这在你几岁的时候啊？那时候应该33吧，33，一三年33，对你来说你还觉得自己很年轻。那时候真的就我刚刚讲那个，我看到手机上面可以看 YouTube 影片这件事情，给我的冲击还蛮大的。我觉得那就是机会啦，就有机会的时候就想办法去做嘛。可是电视台怎么看你的决定呢？觉得我很蠢啊，对啊，大家觉得我很蠢啊，就想说你到底要去弄什么这样？对，那时候伟忠哥也问我说你到底要去弄什么？那他们这些人现在怎么看你呢？现在可能会觉得说。很幸运吧，因为这件事本身就蛮难的啦。我是说，竞争很激烈嘛，在网络上，所以他们可能就刚好狗屎运给你捡到一个这样。对，很多人是这样看我的，因为大家会觉得我很奇怪，就是你为什么要突然跑去做这个这样？对，因为我还是很多制作人在电视的这个行业里面继续耕耘，做出更多很好的节目。那可是我就是做网络这样子。因为我觉得有时候哦，像你们这些制作团队，对我来说，跟他嘎爪像蟑螂打不死哦，到哪个环境都能够生存。我觉得这是做电视人给我一个很既定的一个想法，就是很多人他是打不死的。对你也是其中一只。我觉得真的就幸运啦，因为不可能幸运，当初也有失败过。对对对，我2013年开始到2016年的中间，我做了很多的节目，然后都是在没有想到钱从哪里来的时候就去做了，对啊，然后有我那时候曾经想要做旅游相关的，然后运动相关的，然后创业相关的，然后有美食相关的，我做了一大堆，然后全部都是没人看，那时候当然是非常挫折啦，就想说自己这样到底在干嘛这样，可是我那时候永远相信就是 IP 是对的。只要我做出一个 IP， 它就是有机会。所以像后来我做了空姐忙什么之后，它就有机会从一支影片，下周我再更新，它就变成一个频道。那我持续频道在扩张的时候，就有周边商品的产出的时候，我就变成一个品牌了。当我有一个品牌声量的时候，我就可以得到一些品牌声量幕后带来的价值。所以这一路走来，我觉得应该说很多人帮忙了。对，我之前在电视圈的时候，我也不是说真的认识非常多人，就我当然我们的大哥们演员们都非常照顾我们这些工作人员。那可是我真的开始离开电视圈的时候，因为
我觉得得去开始认识一些，比如说孤立无援的创业圈的人，就有一些啊，他可能在做线上教育的，做电竞直播的，然后有一些在做那个可能做滑板、做3D 表机的，非常有趣。然后后来再陆陆续续认识一些做电子商务的电商的老板们，然后也认识一些部落客，因为这些种种遇到的人，其实都有机会变成合作的伙伴，就可以做出更多可能性。对，我觉得这还蛮幸运的，因为真的认识很多人，然后很多人给我帮助之后，不然我不可能做空姐忙什么。嗯，对啊。那当初你在第一集哦，做第一系列、第二系列还不到空姐的时候，那当中的失败有让你萌生退役过吗？退役哦，就是算了啦，我再回去电视圈好了。嗯，其实我当初是因为我觉得既然决定要离开，就是要做出一点什么东西，不然回去很丢脸啊。可是当时想说，我要离开这样，然后什么都没做，然后就回去这样，就我那时候希望说，我无论如何要拼出一个东西来，才有脸回去。比如说，我之前就一直没有回去找我的师父伟忠哥嘛，因为我觉得说，当初跟人信誓旦旦说我要出来做网络，结果什么都没做出来，所以2013年到2014、2015、2016，在做出空姐忙什么之前，我都不敢去找他，因为我觉得很丢脸，就是没有做出东西来，对啊，所以真的要回电影圈，我觉得也不会是我的考虑啦，因为我觉得还是没有解决我问题啊，我不知道我的观众是谁，对，电影圈的时候我看不到我的观众，而且其实收视率统计这件事情是你看不到，这样，他会给你一个数字，然后数字背后是什么，是谁，精不精准，可不可信，这件事情我都是问号，到现在都还是，对啊，那时候的你应该觉得你在电视圈已经是做得很稳了。那你选择要重新开始学，那个决心你是怎么下定的？我记得好像有一次是寒战，就寒战是一个香港电影，是郭富城演的，对，他有一次要来台湾宣传的时候，我们原本希望就是透过我们认识的记者们，我们去看有没有机会请郭富城来宣传，结果后来好像时间关系没有搭上，然后也就没有成了，结果后来我们就看到他出现在蔡阿嘎家里。嗯，蔡阿嘎的摄影棚是在那时候，他很随性的在家里做了这个访谈的节目。那我那时候一看，我就觉得哇，我们整个摄影棚4台摄影机，每一台都好几百万，然后整个灯、整个架起来线路，然后副控室，然后我们的演员这么多人。我那时候你还是电视人，那时候电视人。然后我那时候看到我们输给蔡阿嘎了。嗯，对，那时候的非常冲击，就是我们节目没有请到郭富城，结果郭富城去蔡阿嘎的那个节目，那我也看了那一集，真的非常好笑，真的比我们的好笑。奇怪，我一直觉得很妙的是，像这些 YouTuber， 他也许他的场景不那么讲究，他也许对我们来说，有时候做电视看规模，有时候觉得很阳春，但是 maybe 有时候录的画质还不是，就一看就知道是用手机单拍，那为什么观众这么吃这一套呢？因为我觉得网络上面比较多希望是真啊。真是对，就过度包装对他们来说会觉得说有点距离感，所以很多 YouTuber 他们就是当然是一开始一定要先 focus 在某个领域，比如说我把英文教学做好，我把搞笑片做好，把模仿片做好，把玩具开箱做好，接下来就是我可以慢慢的让观众进入我的生活，那个生活其实对很多观众来说是很真实的，你就会更了解这个你喜欢的人，所以最终也许不是那个摄影机的话术在决胜负，甚至现在很多我的朋友，他就是我看他上传的影片，每一只都4K 的，在 YouTube 上面，我就说哇塞，你这样4K 这样拍不便宜吧？他说没有，我用手机拍的。我说那你怎么剪？用手机剪啊？他是手机直接拍完，直接剪完就上传，就是4K 的。我觉得这个冲击也很大，因为现在手机就可以拍出4K 的了，是，对啊，实在是压力很大。自己有没有想到过？为什么一个收视群会变成现在这个小荧幕？你自己有没有质疑过为什么科技改变这么多的应该说分众吧，我觉得分众这件事情是一定会走到的路。以前我们在做电视节目是大众传播，大众传播就是我希望全民对党做出来，它这样子可以合家观赏啊，所以从那个4岁以上，然后到工作男性、工作女性、学生、家庭主妇、退休族群都可以看。可是现在这个在网络上面就是变成我要去很明确的定义我的观众是谁，所以像我一开始在做空姐忙什么的时候，我希望我的观众是空姐，所以我势必得要找出让他们感兴趣有共鸣的内容，接下来做完之后要保证他们能看见，所以我得去找到他们存在在哪些社群里面，或是一个社团，或是 Facebook 的某个粉丝团等等，让他们看到才有机会，所以现在可能会比较希望是反过头来想你的观众是谁，
他们想看什么，那你去做出来给他们看，之外要保证他们看到，可能有一点已经有点反过来了，就是从分众回过头来想你的内容提供，但当你没有灵感的时候怎么办？总再怎么有梗也有没梗的时候，你要找灵感去哪里找？就是你的粉丝吗？还是就是当然我们是很幸运啦，有一部分是我们做出影片之后，我们就会欢迎所有的空服员来投稿。他们投稿的时候很多故事讲得超好笑的，对，我就继续把它，那我这一支还蛮不错，我就可以跟大家说，那这一支就借我拿来拍，他们说欢迎欢迎欢迎，他就拿去用这样，所以就很好玩。那另外还有一块，就是因为毕竟我在做喜剧嘛，所以很多好的喜剧的作品我会持续不断的看，比如说我真的心情不好或是没有梗或是没有灵感的时候，我就开六人行来看。那你们里面听说是没有剧本的啊？有没有脚本？还是有？还是有哦。那如果说今天我们拍一个场景没有脚本，你怎么跟演员对立？怎么对应对这件事？对啊，其实我们没有脚本的这件事情是有一集，就是我们的第六集第六集那一集演的是那个厨房很挤这件事。厨房很挤，对。那我记得那一天其实我们是要拍一个就是在飞机经济舱的戏，只是有送餐，因为你送餐就得准备那些道具的材料，就是餐盘上面的材料，所以我们就有两个工作人员在厨房那边很挤的在那边准备这些东西。然后那时候一看，我就问旁边真正的空服员来当，就我那时候前女友嘛，她就是，我就问她说，飞机上的厨房真的这么挤吗？他说对，真的就这么挤，而且还要再把餐车拉出来什么的，他就真的很挤。我就说那蛮有趣的，还是我们来录一集。然后我就说好，那等一下就是你过来这边，你站在这里，然后你去拿这边的东西，那你站在这里去拿那边的东西，就很挤了嘛。然后再塞很多台餐车，然后每个人要拿很多东西，这样就变成一集。对，然后那一集就是大家录得很开心，玩得很开心，我也自己很喜欢，结果出来点击率不好，就跟我预期不一样这样。那有些时候是做出来，我觉得这集剪完我就很不想上传，因为我觉得很烂，就那一集可能反而12个小时就100万，很多时候跟我自己的预期是不一样的。对，因为一个创意一个发想能够剪出一段影片，其实这跟你以前的电视滋养是息息相关，是有训练到。因为我们以前曾经是演一段小舞台的戏，然后进广告的时候，广告大概就1分钟2分钟嘛，对，我们要去改脚本，所以我们改完脚本的时候，我们得要在很快的时间内让演员记得台词，然后还要让导播摄影师们抓到镜头跟跳对镜位这样，所以我们都必须用很简单的逻辑去把这一切顺出来，然后还要再保持在喜剧节奏里面，所以这个很快速的这件事情就是我每天被逼的要一直去做这件事情，因为常常会需要现场修改嘛，所以后来那一集就是厨房很挤的那一集就是这样子出现了，可是其他的原则上都还是有脚本啊，只是有些东西会让他们临场发挥这样。也是给，如果说你现在观众朋友你在看这段影片，如果你也是要从事这一行的，你可能就要跟吴秀阳一样随机应变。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我每次录影的时候呢，因为真的都没有什么时间吃饭，然后就变成中午吃便当的时候，我都会在想下我的东西，所以就算有时间，我应该也没有什么食欲吃这样，所以我都会在录影的时候带非常多的巧克力。我觉得我每次录影的时候直接啃一口，然后就继续想，我觉得吃甜的对我的思考比较有帮助，对，不然没有时间吃饭实在是蛮麻烦。这好像从以前最大档的时候，就是会在录影之前就是会吃不太下饭，因为觉得很多东西没弄完。对，另外一块就是带一只小只的摄影机，然后这摄影机呢就是它可以直接记录一些花絮这样，然后小小只的大家看起来也不会觉得压力很大，蛮方便的。欢迎回来，鲁蛇玩很大。观众朋友，你可能想要当 YouTuber， 或者是你想要开一个网路的这个制作公司，那么你有吴秀阳的头脑吗？其实吴秀阳给我的感觉是任何时刻都在想明天要怎么办。现在我看了很多的作品啊，他其实做得非常好，很有质感，然后剧本也写得很好，然后表演也很好，简介也很好，节奏也都很好，可是他的点击数不高。那我就有想说啊，也许不是，因为以现在那个我看到那支很厉害的作品，它放在2014年或是2015年，它绝对是百万点击的作品。可是现在就是因为大家整体的制作实力是提升的，所以竞争的很激烈，所以让观众的选择可以更多嘛，那就更加分散了所有的点击数字。好，这样好啦，这样就来啦，就要开始要找好的跟坏的啦。那你怎么办呢？就是定位怎么办？只能想出更多的观众可能会喜欢的东西吧，因为还是可以一直尝试啦。是有一个
频道在那边，你就有尝试的机会，就可能真的做出来观众不喜欢，那我可能就换另外一个职业再继续做一次，所以这是我目前能想到。因为当我们今天在接案子的时候，如果有另外一个团队说，哎，我不用钱帮你拍，那厂商就选他了，对啊，所以是很多时候是这种竞争是会很激烈的，对。先现在做到现在哦，基本上你们已经算是一个很成功的一个网络制作公司了。那在这部分的话，你自己有没有什么未来的愿景，希望能够达到？愿景啊，其实我一直以来都只是想要把 IP 这件事情做好，就是我现在假设说空姐忙什么算是一个有声量，有周边商品，它是一个品牌。那如果我可以再多做出更多的品牌，那我就有更多合作的机会，也比较不会让观众看腻了。那这是一个方向。那另外一个方向就是2015年大概6月的时候，有第一支 VR360的影片被上传到 YouTube 上面，那是冰岛的歌手叫碧玉。我那时候第一次看到这影片的时候，我往旁边看，他竟然可以看到旁边，我那时候心里冲击超大的。所以2015年的时候，我想说，这个东西未来一定很有发展前景，我就开始拍 VR 的影片。所以我去跟了一个 VR 的团队合作，我做了很多这360度的影片，可能是包含恐怖片啦，然后那个纪录片啦，或是剧情片啊等等，这些东西都是一个尝试。因为我觉得唯有跟科技做更多的结合，才可以不会那么容易被淘汰。对，我们如果今天我们做的东西是 based on 可能是 AR 的科技，可能是 VR 的科技，可能是从大数据来反推回来写出来的脚本，那应该就是会有更多一层的竞争力。因为现在竞争很激烈的前提下，我们得想更多的可能性。对，就像一般电视有所谓的金马奖、金钟奖啊，那像你们这个就没有所谓的网络金马、网络金钟啊。对，那这个当中要怎么去评断说这个口碑的部分，口碑建立你要怎么做？其实我先补充一下刚才那个，就是当然在官方没有真的有像金钟金马一样的针对短视频的奖项，可是我们2017年的时候，我们有参加过一个算是今日头条主办的一个针对短视频的奖项，叫做金秒奖。然后那时候我们就飞到北京去，然后就是因为反正我们入围嘛，我想说去只要有让更多人看到就好了。那我们就到北京去，结果到最后面最大奖是颁给我们。然后那时候我站在台上领奖的时候，你知道台下的团队全部都是那种后面都是财力非常雄厚。我那一次参加金秒奖，我那时候打败的是10000多作品这样。对，然后太复杂了。对，所以后来才想说。当然我可以在电视的时候有一个可能金钟奖的肯定，当然那时候我就觉得这是演员的功劳，跟我没关系。可是我做空姐忙什么之后，我在北京领了那个金秒奖，我会觉得那这就是我自己带出来的这个团队一起做出来的东西，就会比较感觉更踏实一点。对，真的，观众朋友如果你没有看过的话，可以去看看哦。空姐忙什么？忙什么？这部片到底3分钟怎么呈现一个职业他的喜怒哀乐？然后呢，这个影片到底要怎么制作？我觉得在一个传统的电视业，靠着新思维拥抱科技，这个就是商机。我们今天非常谢谢你来节目跟我们分享。谢谢，也谢谢观众朋友们的收看。如蛇丸很大，翻转变温拿。我们下次见。